点解你咁穷？系因为你唔够努力，唔够聪明。我哋系咪要更加努力先可以脱贫，向上流，做有钱人？我哋嘅穷到底系因为自己啊，定系因为社会呢？今日我就一直讲下蒙蔽住我哋嘅意识形态。大家好，我系舒克，今日讲嘅就系迷宫核心企业。呢个 channel 咧就专讲动画、电影、电视同哲学嘅。如果中意片咧，记住咁 like、comment、like、share 3年。仲有唔好记得订阅关注我频道，做个钟仔，仲可以 like 我 Facebook 方面成为 Miwi， 再加埋 YouTube 同埋 Patreon 会员。今季有一套我好期待又喺新番推介讲嘅动画啦，但睇嚟佢人气唔系好高啊。就系今日我想讲嘅《迷宫核心企业》。虽然动画嘅作画麻麻地啦，但故事正如我所料啊，有好多值得讨论嘅地方啦。所以今集我想由呢套动画讲下一直蒙蔽住我哋嘅 ideology 意识形态。故事嘅主角以之公咧喺现实世界好成功嘅人啦，佢透过资产嘅累积同埋投资晋身上流社会，财务自由，唔使翻工都唔会唔够钱使，唔使再做嘢。点知霎时间就俾人传送到去一个异世界，要做翻社畜。喺呢个异世界之中，大企业就系透过矿工喺迷宫入边挖矿赚钱。每个矿工每个月咧都要追业绩嘅，业绩唔达标嘅话咧就会被工头闹鸠佢啦。而义之工就系底层矿工嘅一员啦。当佢嘅阿头追佢业绩嘅时候咧，佢就因为上个月太攰啦，所以掘唔到咁多矿。而工头就只系话做嘢做到身体坏咗先系正经嘅工作啊。之后佢仲话佢当年后生嘅时候啊，点样挨，点样辛苦啊。系咪好似我哋香港嘅老细会讲嘅说话呢？而成个故事就系讲义之工点样透过一啲奇技淫巧啦，企图摆脱社畜嘅生活。有兴趣嘅看官咧，记得去睇翻原动画啦。其实故事之中咧，有好多去描述工人被压榨嘅惨况嘅。企业主张要工人努力工作，努力工作先可以得到回报。呢啲睇落去好似好合理嘅讲法，喺香港咧都非常盛行嘅。咩狮子山精神啊，只要努力就会有成果，可以白手兴家。但事实上呢啲讲法背后系暗示住另一个潜台词嘅。你之所以冇成果，就系因为你冇努力。你之所以好似而家咁穷啊，活喺低下阶层啊，就系因为你未够努力啊。呢个就系资本主义社会话你知嘅意识形态。乜嘢系意识形态呢？今次我想讲嘅就系马克思主义所讲嘅意识形态啦。喺马克思主义嘅预警之下啦，所谓嘅意识形态其实就系资本主义社会俾你嘅错误意识。故事之中个老细叫员工挨坏身体去做嘢先系认真工作就系一个例子啦。当我哋作为旁观者会好易知道呢啲系黑心企业去呃鸠你啦，但故事中有唔少嘅矿工就系听咗话信咗呢个讲法，所以每日耗尽自己嘅体力就为咗做好自己嘅工作。企业俾工人呢种错误意识咧，就系意识形态啦，令佢哋以为佢哋真系要做嘢做到挨坏先算认真。而喺香港，唔同嘅意识形态都围绕住我哋啦。呢个社会不停同我哋讲要努力打工，然后步步向上，咁样先可以赚到钱，咁样先可以成为成功人士。点解你家境咁穷呢？就因为你未够努力啊！点解你未达到业绩呢？就因为你未挨坏身体啊！咁点解呢个社会同你讲你穷系因为你未够努力呢？佢哋就系想你怪自己，认为自己嘅苦况系源于自己嘅。点解我嘅生活过得如此辛苦？就因为我未够努力。点解我劳碌一生都买唔到楼？就因为我自己才能唔够。当你哋都认为呢个系自己问题嘅时候，就唔会去反思呢个社会出现咗啲咩问题。社会有啲咩问题？这个社会唔系你努力就得到成果嘅。有几多人日日朝九晚六？然后仍然过住朝不保夕嘅日子，然后社会又话因为你未够努力啊，又或者学历唔高啦，然后叫大家职业进修去学下唔同技能之类嘅，结果我哋就要每日翻工进修，然后继续挨穷。当你咁好彩可以去到四五十岁，你系储够钱买楼啦，六十岁供完楼退休之后，你就系等死。呢、这个就系社会灌输俾你嘅意识形态，社会就系想你一直努力工作去到大限将至，一生都为资本主义服务。然后你回望下你嘅人生，不断劳碌工作至死。你仍然唔会怪责呢个社会有啲咩问题出现，只会喺度慨叹自己当年未够努力啊。当年轻一代察觉到呢个社会有问题嘅时候，想改善呢个问题嘅时候，你就会认为只系年轻一代唔努力，唔捱得苦系废青。然后当上一代不停咁样讲，传媒又不停咁渲染嗰啲咩三十岁储十年钱买到楼嘅故事，证明努力工作系有用嘅，你可能就会开始质疑究竟系咪真系你自己嘅问题？点解有人三十岁就买到楼，我就唔得呢？到最后，你可能 fresh grad 出嚟打多几年工，就接受咗呢一套意识形态。呢、这个意识形态就系我哋嘅奴性。你甘心屈服喺呢个资本主义社会之下，努力工作嘅奴性，将每个人嘅成功都归功于佢哋自己嘅能力同埋努力。同时，如果有人唔成功，就话佢哋唔够努力同埋唔够能力。我哋回想翻我哋社会所讲嘅努力系啲咩啦？由细个就要认真读书，努力考好成绩，考好大学。读书考试就系一个公平，只系靠努力嘅制度。但事实上系咪咁呢？我哋努力走去考到好成绩，相信任何曾经经历过考试制度嘅人都知唔系啦。家庭教育啊、补习等等都影响住我哋嘅成绩。咁咩人会有良好嘅家庭教育又有补习啊？咪就系有钱人咯。
社会声称这个考试制度是公平的，但其实都是钱的游戏，有钱人更加容易入到大学，穷人根本没什么机会。很多人就会指责，就说、哎、穷人不努力不温书啦。但主席，我平时接触得比较多低下阶层，因为我本身就是低下阶层嘛，是不是我们不想温书不想努力呢？不是啊，事实上就是很多穷人学生高中就要翻 part time， 放学就要 part time 帮补家计，怎样有时间温习啊？叫他们再给钱再拨出时间去补习，简直是痴人说梦。在这个情况之下，他们考得不好就被社会指责不够努力，更甚者他都被这个社会影响，认为自己是不够努力。结果有钱考入大学的人就自我感觉良好，认为自己是靠努力靠能力才上到大学的，穷人入不到大学就会自我形象低落，认为自己是没能力不努力。这种努力决定论就是香港社会的意识形态，意识形态就是呃你错误地认识现实，以为现实是公平合理的。在动画之中有一段情节我就很深刻了，就是主角啊，后来调咗去探索迷宫嘅部门啦，要深入迷宫深层去打怪啦。咁打怪就要装备啦，企业咧就会有俾员工嘅商店嘅，俾你冒险嘅装备以优惠价卖俾员工。其中一个女主角就认为咧，可以好平咁去买装备，真系良心企业啊！但主角就唔咁样认为啦，因为装备上面啲矿石根本就系佢哋自己掘出嚟嘅，而家仲佢哋俾钱买翻自己努力所制造出嚟嘅东西，有啲咩良心可言啊？你谂下，你帮企业挖矿，当佢20蚊买你嘅矿啦。然后转个手，员工优惠30蚊卖翻俾你，企业乜捻都冇做过，就净赚咗你10蚊啊！仲同你讲企业俾咗优惠你，企业真系好良心啊！呢啲咪就系企业俾佢员工嘅意识形态咯。而事实上喺现实嘅我哋，唔系就系咁咩？有几多人自己为企业生产出嚟嘅嘢，自己要俾钱买翻啦？然后企业俾个折头你，你又当系皇恩浩荡啦。我金主咧就系做七仔嘅 ，lunch 咧系要自己俾钱买饭嘅。如果买翻七仔嘅食物咧，仲要俾7折你，真系皇恩浩荡啊！企业利用完你赚钱之后，仲要赚埋你嘅钱啊！企业又赢啊！其实所谓意识形态就系错误嘅意识啦。用你服从呢个社会喺故事中咧，有一段都系讲灌输意识形态嘅。当然故事嘅表达方法就直接好多啦。佢就系用魔法嚟洗你哋脑嘅，去训练员工要为自己做嘢骄傲，努力完全奉献俾工作。而呢个社会咧，灌输意识形态俾我哋嘅方法啦，当然唔系魔法啦，而系社教化 socialization。透过传媒啊、教育等等一系列嘅东西，从小就灌输你呢个谂法，就好似雪仔高中读 econ 啊嘛，学咗唔少市场效率啊、无形之手等等等等嘅嘢啦。我喺高中的时候咧，真系觉得哇、哦，市场好有效率啊，自由经济真系好啊，咩经济干预嘅政策，例如咩最低工资啊，只会破坏市场效率噶咋。工人呢个人工咁低咧，就系、是、因为市场供需嘅结果，而呢个结果系最有效率嘅。所以我哋拎到啲咩人工咧，都系市场理性嘅结果嚟嘅。但事实上并唔系咁。主席在大学读马克思之后才发现，这个只是社会给我们的意识形态。假设你一个月有10000蚊的人工，为什么你会收到10000蚊的人工呢？为什么老板肯给10000蚊这么多钱你呢？老板之所以肯给你这份粮，就是因为你帮公司赚到更加多。你一定要帮公司赚到10000蚊以上，公司才会给10000蚊的人工你的嘛。如果不是，那个公司就蚀钱执笠了，是不是？你都赚不到这么多钱的。公司之所以可以继续营运，是因为你生产的东西多于你收的人工，即是你为公司带来的经济价值多于你实质收到的钱。即是你生产了20000蚊的产品或者服务，公司给10000蚊人工你，中间的差价就是公司对你的剥削。公司的一切盈利都是源于剥削他们的员工，一切的经济价值都是由工人生产的，但工人收到的人工少过他们所生产的经济价值，就是因为企业在当中偷了工人所生产的经济价值。所以每一个出粮的日子，其实不是公司给钱你去养你，而是公司由你应得的钱中偷走一些剥削你应得的东西。出粮那日实际上就是偷你人工的日，你上班不是赚钱，而是蚀紧钱给公司。其实上一次我在一条片都讲过剥削这个问题，那条片下面的留言真的令人叹为观止。很多人都提到企业要承担风险，资本家赚钱就是因为风险嘛。我们先假设企业家是真的要承担风险先，因为他们开公司有机会会蚀钱，而打工最多被人炒的，一般情况之下都不会出现、啊、你越打工但是越来越少钱的事。资本家在工人身上拎的价值，其实是帮他们承担风险的。首先先不要讲工人根本没有承不承担风险的选择。其次，为什么资本家承担风险给钱的要是工人呢？为什么不是向供应商要求他们给这个风险承担费？为什么不是入货的时候跟供应商说，喂，你卖俾我嘅货，我哋未必卖得出嘅，会有风险嘅，所以供货咧就俾个一折我啦，嗰90%咧就系风险承担费啦。个供应商一定会拗捻晒头啦，你卖我嘅嘢，你点用点样卖系你嘅问题，你个风险关我捻事咩？我嘅货值咁多钱就系值咁多钱噶啦，系咪先？我哋回头睇翻，其实工人唔系都一样咩？我哋既然生产咗咁多经济价值，就应该俾翻我相应嘅价钱。
你买我嘅劳动就好似要向供应商入货一样。点解工人所生产嘅劳动要因为你嘅风险而被黑扣、被剥削？呢、这个时候资本家可能就会话啦：，咁我哋提供咗生产资料啊嘛，例如一个工厂里面嘅机器咧都系由资本家拥有嘅。如果冇咗啲机器，你就生产唔到任何嘢啦。但事实上恰恰相反啊，呢啲机器嘅价值正正系源于生产。如果冇收银员，放一部收银机喺度，有啲咩价值呢？生产资料嘅价值系源于工人用嚟做生产工作。如果工人唔用，嗰啲机器迟早会封尘坏咗，产生唔到一啲嘅价值。但的而且确嘅，嗰部机器系有成本，亦都辅助咗生产。所以机器嘅折旧啊，即系俾工人用完嗰部机器之后咧，变咗二手所损失嘅价值啦。由拥有呢部机器嘅资本家去收翻咧，系冇问题嘅。但嗰部工人嘅劳动系靠资本家先有价值，就明显有错啦。就好似 YouTube 啦，食我三成嘅 Super Chat 会员水啦，啲人就会话 Google 俾咗个平台你哋直播出片啊，咁呢个平台分翻啲钱都 OK 啊，系咪先？但事实上 YouTube 之所以有价值，唔系就因为一班创作者喺呢个平台上面生产内容咩？点解你会讲到好似系 Google 令到 YouTube 有价值嘅？真正令 YouTube 有价值嘅系我哋啊嘛！再加上我讲乜捻咩资本家承担风险，唔好讲到工人就稳稳定定冇风险啦。你睇而家疫情咪就系咁样咯。企业因为疫情赚少咗钱，首当其冲系边个啊？咪就系我哋工人咯，被停薪留职、被迫放假、失业，企业家有捻风险啊！所有风险都系工人承担嘅。YouTube 因为尺度问题被广告商抵制，首当其冲嘅咪就系一众创作者被人黄标减低收入咯。你谂下，我哋工人嘅处境先系最唔公平、最有风险噶。企业赚多咗，我哋唔会多咗钱，或者人工嘅升幅唔及佢赚多咗嘅多。但系企业蚀钱嘅时候，第一时间就系对我哋、对工人开刀。我哋承担嘅就只有负面嘅风险啊！讲到呢度，有边个仲敢讲企业家可以剥削我哋，系因为佢哋承担咗风险啊？去到呢度啦，你可能就会某程度上认同我所讲嘅说话，但你又会再问咯。咁好啦，咁呢啲就系社会俾我哋嘅意识形态啦。老板喺度剥削紧我哋，资本主义喺度欺压紧我哋，咁我哋又可以点做呢？发动无产阶级革命？你讲经咩？当然啦，雪仔都好明白啦，即使知道呢啲嘢咧，都冇可能做啲咩嘅，暂时啦，起码。但我一直都觉得。知道总比被瞒骗好好多。虽然我哋即使知道真相，我哋都系要食饭嘅，听日都系要准时翻工嘅。我哋依然系要被剥削，雪仔依然要喺 YouTube 出片。但睇完呢条片之后，起码大家可以知道，我哋听日翻工嘅时候，唔会再认为自己嘅人工系企业恩赐。大家又点睇呢？留言话俾我知你嘅睇法啦，记住留言啦，留言对我条片嘅 reach 好重要噶。谂唔到留咩言，求其留句都 OK 啦，留个表情符号啊 ，LM 啊咁样 ，CLS 啊咁样，系咪先？咁今日就差唔多啦，我系 Chef， 我系一五万上面出面，同时系二万啲红色五十点 YouTube 直播，最后面叫 like comment 嚟 share 上面，做乜订阅关注同做公仔，最两个 Facebook 欢迎嚟 MV， 再加入 YouTube 同平常会员，好嘅，小头条，写话后分解，我哋下次再见。感觉呢篇稿写得有啲散啊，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个组织好唔好啦？呢，但系我录音嘅时候觉得，个组织好似冇咁严谨啊，我哋下次改进下，有机会再讲下下次啦。